来看是这中央广播电台伫嘉义民雄的分台，14年前伫因迄个所在成立了全国第一个国家广播文物馆，收藏了真侪这广播的物件。尤其去遐嘛，当家己体验看过去伫广播内面，这风的声、落雨声、甲单位讲的声是安那制造出来。真足听，伫遮制造出来声音，就亲像是真正风雨声共款。来到嘉义民雄国家广播文物馆，就当亲身体验伫广播内底制作声音的机器，而且佫有其他正珍贵的广播设备。有无？伊这是用伊这里边唱这个唱歌，像唱盘，有这来用是吧？以前的时候都爱做一个唱盘，咱小囡仔可能写生物只，红杯刷行大赛个切切的，大家看，爱甲有外面弄起来，安尼变成。属于中央广播电台的嘉义民雄分台，14年前伫自本的所在成立全国第一座国家广播文物馆，内底收藏将近70档广播文物，而且佫迄当阵敢若5只 MB15A 型的中波发射器，这机器拢保存甲真好，甲即马拢也会当运作。当时民雄分台嘛负责接收中央广播电台电波发射甲海外，上远伫中国新疆拢收听得到。兼顾历史甲教育价值文物馆，互来人了解到广播过去，也个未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